又传出了医护人员集体感染事件。上个月底，台北荣总有15名医护人员先后出现了咳嗽、流鼻水等上呼吸道感染症状，其中一人右边的肺部出现浸润现象，几乎变成白色，确定感染肺炎。幸好当时没有其他病患遭到感染。台北荣总紧急将病房区关闭进行消毒。台北市卫生局初步研判，梅将菌导致集体感染的几率比较高。位于台北荣总7楼的72病房区，现在以大门深锁，全面进行消毒中。因为上个月底到7月20号，陆续有11名护理人员及4名医师出现咳嗽、流鼻水等上呼吸道感染症状，其中1名护理人员右边肺部出现浸润现象，几乎变成白色，确定感染肺炎。照顾病人可能我们会戴口罩嘛，那但是你吃饭啦、聊天啦等等，工作同仁自己。那可能就不会说去戴口罩等等，那所以是不是因为这样子而造成这些？因为它是属于飞沫的，所以有没有可能是这样子在传染的？台北荣总表示，72病房区主要是收治妇科及胸腔科病患，当时并无其他病患出现相同症状，但为避免疫情扩大感染，21号就把住院中的12名病患转出，并将原病房进行消毒。北荣的感控这边，他们因为医院自己有做一个检验。那目前确认是梅将菌感染。台北市卫生局表示，经过疫调研判，这些医护人员因梅将菌感染导致肺炎的可能性比较高，但仍需进一步确认。而台北荣总则表示，这15名医护人员的病情已趋稳定，陆续康复中，预计下周72病房区就可以重新开放启用。记者赖淑敏、林志坚、张国良台北报道。